32岁已婚男冒充大款忽悠人妻，拼居暴露后竟恼羞成怒，杀人夺财徐某。 2018年9月30日14时许，高新公安街道一市民报警，在团山镇小清河河堤台子湾村段小树林中发现一具被掩埋的尸骨。警方现场勘查，发现暴露在外的尸骨已经白骨化掩埋，土中部分高度腐烂，尸骨除了一条内裤，未穿其他衣物，也未发现尸骨损伤痕迹。根据现场情况，警方初步认定。 死者系女性，20多岁，身高约1.6左右，系他杀。死亡时间约在一个月多前。该女子是何许人？高新警方立即启动命案侦破工作机制，对近期报失踪人员进行梳理排查，发现9月9日、10日相城潭溪派出所、樊城中原所分别接到一起人口失踪报警。失踪人员为一名年龄 22岁的贵州籍女子张某，失踪时间约在8月4日左右。失踪女子和被害人年龄相仿，报失踪时间和警方推断死亡时间也非常接近。警方立即围绕该线索进一步核实，发现尸骨确系失踪女子张某。据了解，张某是贵州铜仁人，已婚育有一子。张某家人介绍，因其子摔伤骨折，张某原计划8月5日回家。 但一直未见其回家，也长时间无法与其取得联系，遂来襄阳寻找并报警。民警立即围绕张某的社会关系展开排查了解，到张某在樊城一家足浴店工作。失踪前2个月，他和樊城一男子徐某联系非常频繁，但8月4日以后，徐某像蒸发了一样。 再也没有和对方联系。10月9日下午，警方在徐某工作的企业部控将其抓捕归案。落网后，徐某对杀害张某的犯罪事实供认不讳。徐某供述，今年7月初，他在张某工作的足浴店与其认识，并很快发展成为情人关系。两人在中原路一小区租房同居。徐某出手大方。 阔绰一副大款派头，又善于甜言蜜语，让远离家乡倍感孤独的张某很受用。相处一段时间后，张某发现他并没有什么钱，便经常对其讽刺。8月4日下午，两人在出租屋内因经济问题发生激烈争吵，徐某恼羞成怒，遂将张某掐颈捂嘴，致死。杀害后，张某后，徐某用张某的指纹验证。 从微信转账1万元至自己的微信账户内，以网上银行转账限额，每天只能转账1万元。徐某虽然很害怕，但并没有急于抛尸，而是买来行李箱，将尸体装入其中，并将室内空调温度调至最低，以防尸体腐烂。次日，他又用同样的手法取款1万元。8月6日14时40分，徐某。 用共享电单车将尸体运至前七彩点的小清河河堤小树林中掩埋。前他还从其手机内转账4000元钱。目前，徐某因涉嫌故意杀人罪被批捕。